谁把你们赶出来的？我们被太监赶出来了。你们睡觉打呼太烦人了，赶紧滚出去住啊！不哭不哭，我可是给你们准备了新冰箱哦。你骗人，家里哪还有地方再放新冰箱？我买的可是美的552无缝全嵌冰箱，容量大还不占地儿，两侧只要预留2毫米，就可以左右和背部全靠墙了，丝毫不影响90度开关门。以后你们就住在新冰箱里吧。这冰箱空间好大，哈哈，太监肯定羡慕死了。凭什么他们能住大房子，我也要去。嘿嘿，我藏进水果里应该就能混进去了。快快开门，我要闷死了。你怎么在里面？还好你来得及时，不然我要归西了。你真是不要命了，这抽屉密封度高达99%，专门用来给蔬菜水果保鲜的，你就不怕被闷死啊？我猜太家肯定想偷溜进来吧。胡说，谁稀罕你们的新冰箱？要不我们还是让太家住进来吧。不要，是他赶我们出来的。小智说把他们给我吊起来。是的。冰冰，你这是要干嘛？哼，你们三个是故意打呼噜让太家赶你们出来的吧？这样他们就有理由住进新冰箱啦。把你都看出来了，点个关注吧。美特龙，你是不是想征服冰箱？是哦，怎么了？如果我们成为朋友，你不就可以天天来冰箱玩了吗？你说的好像有道理。那我们以后就做朋友吧。做了什么？把它变回来！不是我，那到底是谁干的？我不能说，我说了我也会死啊！你们自求多福吧。班级哥，我们怎么办？他居然可以突破次元，将三弟扭曲成二弟，不是你我能打败的，联手也打不过吗？你们俩先去做饭吃吧，我会想办法。奥利加，你干嘛？艾加被你害死了。我们都被骗了，他并没有把泰加变成卡牌，泰加现在就在他的手上啊。他只是把泰加和这张卡牌传送户换了位置，泰加现在就在他手上。点个关注吧。艾加失踪快两天了，我们赶紧去找他。他老是失踪，我也不想管了。这次情况不一样，泰加被人用卡片与本体互换了位置，很有可能新的敌人要出现了。你们先去找吧，我一会儿再出门。那我俩先出去。应该是他搞的鬼。快说，泰加是不是被你抓走了？德凯，你回来也不提前说一声。泰加是不是被你用卡牌互换了位置？哎，温柔点嘛，他在那呢。阿卡阿卡，怎么又是阿卡呀？泰加，你快跟我回去，大家都很担心你。哎呀，你别打扰我拆卡。是不是你给他下了迷药了？别什么都怪我，是泰加自己想来这的。你放屁。前几天我偷了一批卡，泰加发现后便主动请求我用互换之术把它传送到这里，这样他就能安心拆卡了。泰加，你完了。哎，这是谁啊？我怎么没见过啊？大家都在担心你，却在这玩得这么开心。我不敢了，你饶了我吧。赶紧回冰箱给大家道歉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点个关注吧。我没把泰加干掉吧？我上次亲眼看到泰加一把火把我们兄弟当成薯片，我们两个恐怕打不过。我也来帮忙，谁让他之前把我们兄弟全都烧烤了？让我们趁他睡觉把他做掉。你们说话可以小点声吗？我们是来要你命的。奥特爆炸！累死我了。谁让你把我买的土豆炸烂的？啊！我快被他们压死了，我才炸的。什么？他们居然欺负你啊！我这就去料理他们。哇，原来土豆还可以这么吃，这不比吃薯片健康多了。我要开动喽，怎么这么辣呀？啊，我忘记不能吃辣了。点个关注吧。冰冰，我已经擦洗完冰箱了，你快给我玩回手机吧。给你吧，但是你不能老玩游戏，半个小时给我。泽塔不是玩游戏，他是在网恋。什么泽塔？这些钱你拿去，千万不能对女生小气。冰冰，你哪里来的这么多钱？这简单，你只要点击下载小链接，就有机会1元抢到2023元恋爱津贴哦，真是有效。别说了，我也要网恋，我一定找一个跟冰冰一样漂亮的。太好了，我们要见面了。赛罗的娇妻，这是谁呀？老八，你别过来，有危险。行了行了，真恶心，几张假照片就把你骗了，跟你师傅一样蠢呀。你可以说我蠢，但是你不能说我师傅。点个关注吧。哎，终于下班了，睡觉去了。你们也下班了？是啊，累死了，赶紧睡觉。什么声音？原来是他们在打呼啊，今天一定累着了。啊，好吵啊！开饭了。好你个泰家，居
人刺不同伴。我没有，是他们太烦人了。我们只是在睡觉啊。太大，这顿饭你别想吃了。啊！哎，算了，终于能睡个好觉了。点个关注吧。哟，太家，你真勤快，还做起了手工了。啊，我这不是看天冷给大家做几床被子吗？大夏天的你热晕了吧，在冰箱里好好冷静下吧。哎，也不知道大家在新冰箱怎么样了。终于抓到你了，妖怪呀，冰冰救命啊。斯塔，你大半夜鬼叫什么？救命啊，有幽灵啊。怎么样，这冰箱大吧？那你是不是有单独的房间了？啊，卡罗米拉，你身体怎么变凉了？啊！快跑啊，有鬼啊！你居然偷偷藏女人！他是鬼啊，你搞错重点了！不好了，冰冰！发生什么了？你们慢慢说。新冰箱到！啊！这是什么鬼？啊！开门，快开门啊！我们还是待在这冰箱里不出去了。哈哈，几个胆小鬼，没想到给他们吓成这样！啊！点个关注吧。这烤肠过期了，赶紧扔了吧。大哥别扔我，我上有老下有小，给我条活路吧。要不把它放了吧。我有办法了。哈哈。哎，今天怎么就剩你了？喂喂喂，别碰我，正好我饿了，今天就拿你下饭。啊，不要啊。嘿嘿嘿，冰冰会识破我们的计划吗？放心吧，没问题的。这烤肠味道怪怪的。冰冰，你又做啥好吃的了？味道真香啊。对呀，也分我点吧，我馋死了。你们越想吃我偏不给。哼，小气鬼。啊，肚子好难受啊，我要去厕所。冰冰，你是个大笨蛋。别来烦我，等我出去我就哎呦，我的肚子。兄弟们，冰冰今天离不开洗手间了，咱们开溜。哦耶，出去玩喽。点个关注吧。恐龙扛狼扛狼扛，恐龙扛狼扛狼扛。哎呀，泽塔，天这么热，你消停点吧。啊！谁偷了我的梦龙？今天你们务必帮我找出真相。哦，外面这么热，谁爱去谁去。作为冰箱老大，我要义不容辞找到丢失的冰淇淋。泽塔，你不讲武德。我才是那个 Z 中大 boss。这不，最近嘴馋，又想吃点甜片，刚好爱吃的迷你梦龙库木联名梦龙真巧芝士蛋糕，五层口感超级丰富，吃完也不会有罪恶感，而且蛋糕顶端的冰淇淋口味都是随机哦，惊喜重重。这里没有，这里也没有啊！哎呀，好热！再这样找下去，我们都要回光之国了。啊！你们怎么回来了？冰冰，你居然制作我们自己偷吃！对不起大家，我不该偷吃。为了一表歉意，我请你们吃迷你梦龙冰淇淋，还有九种口味，随心选择，不会出错。像你们爱吃的浓郁黑巧克力、白巧阳光热坚果口味都有。这个迷你梦龙很可爱的，迷你大小，来一只解馋无负担。我要吃这个口味的，我也要吃这个口味的。你们俩就慢慢抢吧，这白巧热坚果味的我就先吃了。哇，是我喜欢的味道。白巧浓郁醇厚，百香果和芒果融合的刚刚好。吃了一只还想吃，一次可以品尝多种口味，成年人完全不用做选择。原来一起吃梦龙才更有幸福感，以后再也不偷吃了。冰冰把蛋糕吃了，该怎么补偿啊？那我再重新买个，一起开盲盒呀。要集齐所有口味的，出盲盒才有惊喜。好，我们把所有蛋糕盲盒都集齐。